寻找、探索、思考、感受，一起来发现 Magic 大自然。大自然里充满着神奇的事物，等着我们去发现与学习，也值得我们好好的对待与维护。今天 Magic 大自然的主题是要到溪边去观察水栖昆虫。那请小朋友记得，如果要到溪边的话，请记得请家长来陪同，才不会危险哦。接下来就跟着小主播世堂以及子莹一起去探索吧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蜻蜓，有一个响当当的外号叫空中飞龙。听名字就知道我身手矫健，喜欢在空中恣意飞翔。飞翔可是我超擅长的事，想追到我哪有那么简单？我也喜欢逐水而居，但不管在哪儿，总会有昆虫伙伴跟我作伴。你们想不想更认识我和昆虫伙伴呢？快找个有水的地方，瞧瞧我们的庐山真面目。小探员们，你们有来过溪边或者是池塘边吗？有。今天啊，为了让你们更认识水边的一些水栖昆虫，所以呢，老师准备了几个题目。第一个题目呢，要希望你们去溪边呢找一种非常特别的昆虫。这种昆虫呢，它把宝宝生在溪流里面，宝宝会利用一些石头啊，会利用一些枯叶来做成它的房子，就像一个小小的睡袋一样。你们有没有信心啊？没有。没有，怎么可以没有？今天既然来到了溪边，我希望训练你们的观察力，还有你们的耐心，好不好？所以等一下到溪边的时候呢，你就翻翻看石头，也许你们就可以找到它们哦，好不好？好。我对你们非常有信心，我们走吧 ，Go！落叶和石头，他们喜欢用这些东西盖家，说不定可以在这里找到他们哦。好，那我们来翻翻看吧。好。要不要先翻一下这个石头？这个好像比较……我天啊！老师说，翻翻水里的石头，也许会有收获。看来石头不起眼，但很重要哎。不过这次要找的昆虫好像不会筑巢，应该是要靠石头掩护自己，所以我猜翻开后仔细观察，应该就能找到的。哎，世堂，我好像找到东西嘞！呼叫蝌蚪老师。哎，你们找到什么？你看，这是我找到的东西，这些是什么啊？我看一下哦。哇哦，酷哦！哇你们仔细观察一下这个石头上面，哇，还有一个细细长长的，有没有看到这个是什么？这是什么啊？这是一只铁线虫哎，哇，好长哦，对不对？它就是呢，常常会寄生在螳螂肚子里面的铁线虫。铁线虫啊，回到这个水域里面来，说不定啊，它就要来这边生蛋哦。哦，嗯。哎，老师，那这里有会筑巢的虫吗？筑巢的虫有啊有啊，你看我这个石头上面就有啊。观察一下，这个大石头上面是不是有一些奇怪的小石头粘在上面？对啊，你看这很轻轻的碰一下这个石头，它会滚开吗？不会。不会，它好像变黏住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它就是石蚕蛾它们做的巢。所以你看看，你观察一下这边的溪流，是不是流动的比较快？对。就会带来很多的氧气。石蚕蛾啊，最喜欢在这种地方了。你们翻翻附近的小石头试试看啊，找找看。哎，你看有咯，有看到吗？好，树叶，还用树叶来筑巢，你们轻轻的把它拨开来看看，这个就是石蚕蛾很厉害的地方。你想想看，你如果要在溪流里面生活，如果呢没有把自己固定住，是不是一下就被冲走了？所以石蚕蛾它们呢有一种捐丝线，可以呢吐出丝线，把这些石头呢固定在一起。
然后呢自己就躲在里面，就像包一个睡袋一样。所以呢，如果溪流来的在很湍急的溪流里面，自己也不会被冲走，也可以避免了小鱼把它们吃掉。这是一个好方法，对不对？对啊。蜻蜓，快出来！空中飞龙，你在哪？科特老师，我们找到蜻蜓了。科特老师，找到了，你们找到了吗？你们找到什么？空中飞龙。我看一下哦。真的哎，你们找到了哎！哇，这是一只什么东西啊？什么昆虫？蜻蜓。这只啊，有可能它羽化的时候啊，有一点不是那么顺利，感觉状况不是那么好。我这里有一只啊，很健康、很健壮的蜻蜓，我们来看它吧，好吧？好，那你先帮我把那只蜻蜓放到旁边，好吗？好。那我们来看看它哦。噔噔噔噔，哇，是不是很强壮呢？哇！那这是一只双白蜻蜓的雄虫，而且男生的蜻蜓啊，常常要比较漂亮。然后要找女朋友的时候，你也比较方便哦。好啊，那你要不要拿看这只蜻蜓呢？好吧，好，我把它轻轻的放在你手上。哇，你观察一下这只蜻蜓的翅膀，它们翅膀休息的时候是怎么样？打开来的，而且它们翅膀前后大小没有都一样呢？不一样，好像没有哎，对不对？哪一个翅膀比较大一点？里面的翅膀。对，后面的翅膀比较大一点的，前面的翅膀呢小一点点，对不对？就会观察到它的眼睛、小小的触角，还有它细细的腿毛、粗粗的身体，还有呢交叠，然后呢不同大小的翅膀。看完蜻蜓之后啊，我这里啊还有一个蜻蜓的好朋友，也是同一个家族的昆虫哦，要不要来看看它？好啊。它的名字呢是噔噔豆娘。那它跟蜻蜓有什么不一样？观察一下它的眼睛。谁的眼睛感觉比较分开啊？豆娘哦，蜻蜓的眼睛啊，都会非常非常的靠近，甚至有些种类啊，两个眼睛会连在一起哦。哇！但是那你们观察一下，谁的肚子长得细细长长的？豆娘。对，比例上呢，豆娘的肚子比较细，蜻蜓的肚子啊比较肥胖一点点。这两个呢，就是蜻蜓跟豆娘比较大的分别。好，那你们观察一下它的翅膀上面，它的翅膀上有没有一个小小的点呢？有哎。科学家发现啊，这个点呢叫做翅痣，就是我们手上的痣的那种感觉。然后呢，有这个翅痣呢，可以帮助蜻蜓飞行。所以蜻蜓跟豆娘它飞行的能力都是很不错的哦。所以有人才叫它空中飞龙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刚刚有讲到它的脚毛，你们想不想感觉一下？好啊。好，那世堂借我你的一根指头，有没有感觉到脚毛的感觉？有啊，再一次。你想想看，如果你是只小昆虫被抓住，就是这个感觉，有没有？有没有感觉不容易逃开的感觉？对。好，那我们准备放它飞走了，好不好？好，那世堂，你的鼻子借我吧。它们常常喜欢停在一个尖尖的东西上面，好不好？我们一起让它飞走。好，头抬高一点，放松，露出微笑的表情。那我们准备跟它说拜拜了，我们轻轻对它吹一口气，拜拜。拜拜。走不了。好啦，接下来我要给你们下一个任务喽。下一个任务我们要去找蜻蜓跟豆娘的宝宝。你们有没有听过蜻蜓点水这个成语？有啊。有，所以他们会把宝宝藏在哪里？水里面。那因为呢，豆娘或蜻蜓的宝宝呢，他们常常喜欢的小池塘或者是溪流，氧气比较多的地方，所以刚好附近有一条小溪，我们去找找看石头，说不定可以里面找到豆娘的宝宝哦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走吧 ，Go。嘿，要成为空中飞龙，我们蜻蜓可是有2把刷子。仔细观察，我们有一双大大厉害的复眼，2颗眼睛连在一起，所以视野是360度，超宽广的。而且我们还有2对强壮的翅膀和细长的身体，让飞行速度比其他昆虫快多了。还有，有时候会见到我们在水上点啊点的，那是蜻蜓妈妈在产卵啦。观察入围的人类，甚至还有个成语叫做蜻蜓点水呢。因为老师说要找的昆虫可能就藏身在石头上，听起来很神秘哎。石头上哪会有地方躲藏？
看来我们不但不能错过任何一颗不起眼的石头，翻开后更要细细观察，才有可能解开疑惑。子怡，这个好奇怪，好像蝎子哦。可是水里面又不会有蝎子，那不然我们去呼叫蝌蚪老师吧。呼叫蝌蚪老师。嗨，你们找我吗？你们发现了什么东西啊？我发现一个很像蝎子的。哦，你们发现今天的主角了哦。这个是啊，我们一路上不是看到很多蜻蜓跟豆娘吗？它是其中一种的宝宝，它是豆娘的宝宝，名字叫做水菜。豆娘跟蜻蜓的宝宝，我们都叫它水菜。你们说刚刚它长得像什么昆虫？蝎子。蝎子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它尾巴长得很像蝎子啊。哦，你观察到的那个凸起来的地方啊，其实是它的尾鳃。尾鳃就是拿来呼吸的地方。那它们长得一样吗？哦，这个问题非常好哦。既然都叫水菜啊，就代表它们生活的环境条件是差不多的，也就是它们小时候都住在水里面。可是呢，它们有一个不一样的地方，豆娘的宝宝啊，屁股呢就像你们刚刚观察的，好像有凸起来的东西，有3个尾鳃。可是呢，蜻蜓的宝宝身体胖胖的，它们是用直肠，就肚子里面的一个肠子来呼吸的哦。哇！而且就像一把水枪一样，你想想看，肚子吸饱水，然后呢，喷出水会发生什么事情？对，就像火箭一样喷出去。所以它们逃命的时候很有趣，这样屁股会喷射，就喷走了，很有趣。老师，那这里的溪流没有蜻蜓的宝宝吗？其实还是会有，因为溪流啊，一定有比较近水域的地方，也有比较湍急的地方。那蜻蜓呢，常常会选择在比较近的水域的地方。但是呢，如果要找到蜻蜓的宝宝的话，比较多会是在皮塘或者是小小的池塘，比较容易找得到哦。所以呢，豆娘的宝宝啊，就要喜欢在这种干净的溪流，然后呢，尾巴的像扇子一样的构造，就是拿来呼吸用的。那最特别的地方啊，是它的下巴。它们的下巴呢，有一个下颚呢，可以伸出去把昆虫呢抓回来吃掉。水里面的小虫呢，都可能会成为它们的食物。它们是一个肉食的昆虫哦。所以你想想看，它们呢从小住在水里面，那长大呢，它们就会爬出水面来，脱壳变成美丽的豆娘了。对，所以是不是很奇妙呢？嗯。好，那我们观察完水菜之后，我们就把它放回去吧，好不好？好。好。那你们有没有什么感想呢？平常很少来溪边，然后我今天来了就发现溪边真的好有趣哦。我之前都不知道石头下有那么多宝藏哎。所以其实你看看这些溪流啊，其实这些枯枝落叶提供了这些水栖昆虫，甚至一些小小的生物呢，它们最好躲藏的地方，甚至成为它们的食物。而且呢，这些水栖昆虫也提供了鱼虾，甚至呢一些两栖类或是其他的动物呢，它们进食的地方。所以溪流是不是非常重要？对。可是如果啊，我们把这些泥土都挖掉，变成铺上水泥，两边也许做上了美丽的步道，可是这样对动物来说是好事吗？不是，它们就无家可归，也没有这些土做它们的巢，甚至这些枯枝落叶也不见了。那这样子啊，其实整段溪流的生物反而会减少呢。所以保护溪流是不是真的非常重要呢？对。所以我们今天的溪流寻找水栖昆虫大成功！耶！接下来就是我们的打水仗时间，恭喜你！知道了吧？就算是小小昆虫，也是很重要的存在。希望大家都能保护溪流，让生物们安心的住在这里，这样食物链才能平衡，溪流生态也可稳定保持。而且只要你仔细观察，好好探索，大自然的奥妙就在你身边。Magic。看完影片，我也有和子莹一样的想法。没想到啊，石头缝里面可以躲那么多的生物，真的是很新奇。所以我觉得以后我们如果有到户外活动的经验，应该要多多观察我们身边的周遭事物，说不定可以发现很多有趣的昆虫还有小动物哦。原来蜻蜓跟豆娘是亲戚。你看完这个影片，我就知道如何从外观去分辨它们，以后就再也不会搞混了。对啊，真的没有想到水里面居然躲了那么多我们意想不到，而且长相奇特的生物。然后我这边还有准备一些资料，那我们一起来看看这些水栖昆虫的宝宝到底是长什么样子。好，好，这是图片1，那你们猜这个是谁的宝宝？有红娘华、蚊子，然后齿甲跟龙虱。我觉得应该不会是蚊子。对，那不会是蚊子，因为蚊子应该是
因为蚊子不是应该是在水面上吗？那我们来看一下答案。好。好，答案是龙狮。对，龙狮是昆虫界里的潜水高手，可以在水中停留相当长的时间，在大自然里扮演清道夫的分解蛇角色。而且它们专吃濒死的动物，就不用花力气去猎捕健康的动物了。好聪明哦。那我们来看看图片2。这个是谁？这个是长长的东西。红娘华吗？对啊，我也觉得，因为它有个尾巴，感觉不会是蚊子，它太大只了。所以你们觉得是红娘华？那我们来看这个这个体型比较像为什么是齿甲？可是它没有尾巴哎。齿甲呢，喜欢生长在干净的水中，过了群居生活。如果有虫子掉入水中，它们就会蜂拥而上，把虫子当成大餐。而且它们的复眼很厉害哦，可以牵过水上和水下，也能猎捕水中的昆虫。太厉害了吧！下面跟下面。意思就是说，它可能眼睛就是可以上下，一个眼像潜水艇一样。对啊，好厉害那第3题。长那么恶心，一定是蚊子吧？蚊子，我觉得应该是蚊子哎。对啊，那这样是蚊子。因为我听说蚊子的幼虫会掉在水上，就是水面底下。好恶心哦。那我们看一下答案好了。好。蚊子真的是对了，这个是蚊子的幼虫孑孓。孑孓，好难念哦。秉哲，这3题好猜吗？好难哦，因为其实那几种我都没有看过，对。但是我有一个问题，因为刚才红娘华其实都没有那个正确答案，那红娘华的幼虫到底长怎样？红娘华的话，它的幼虫跟成虫都长得差不多。哦，所以类似螳螂就是一生出来就是那个样子，就脱皮嘛。可能就是长大了一点。大自然真是奇妙，看似一般的溪流，居然蕴藏着这么多奇妙的生物。下次有机会，我也想要去溪边找找有没有奇特的生物。这就是大自然神奇的地方。所以只要仔细观察，好好探索，Magic 大自然就在你我身边。感谢你收看今天的节目，小主播看天下，哇！我们明天见。